看看今天的收获，3条海钓，4斤多，还有1条马斯沙，1条马斯沙，1斤多2斤，2只松子蟹，还有1条红鳗。一共卖多少钱呢？200、300、400、500，总共可能卖了628块，总算不错，卖了628块，还是今天老天爷安排多了，卖623块，减去鱼钱可能170块左右，还赚了450，也挺开心的。我们捕鱼的一天能赚到300-400，就开心了。这200给我，我换小头，你换大头。你看我200就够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切切关注点赞，拜拜。